汽车空调上的变排量压缩机相比定排量压缩机更节能，制冷效果也更舒适。原来主要用在中高端车型上，而现在已经普及到一般民用车上。它和变频压缩机是两回事，变频是通过改变转速而达到调整功率，所以只能是电驱动才可以做到，而变排量是通过改变工作容积，发动机转速高了可以降低排量，转速低了可以提高排量，这样无论发动机转速怎样变化，都能保持一个稳定的功率输出。来，今天华哥带你了解一下活塞式压缩机是怎样实现变排量的。压缩机的一组活塞是由一个转动的斜盘带动，定排量压缩机的斜盘的角度是固定的，在其他条件相同的情况下，斜盘的角度越大，则活塞行程越长，工作排量也就越大；斜盘角度越小，则反之。如果能让这个斜盘的角度可变，那工作排量不也就可以改变了吗？是这样，当斜盘角度是最大时，也就是压缩机最大的排气量，将斜盘的角度减小，活塞的压缩行程也随之变短，排气量也就变小。调节斜盘的角度基本都是采用气压做动的方式，利用压缩机前后端的压力不同作为调节动力源，而控制这个前后动力分配的就是调节电磁阀。调节电磁阀的工作听命于 ECU。ECU 的决策来自于室外温度、你设定的温度、发动机的转速等众多信号，然后按工程师标定的程序进行。调节范围现在一般都是可以做到从2%到100%之间任意可调，在2%状态时不足以建立制冷需要的压力，此时空调是不制冷的。也正因此，不需要制冷时，疲劳轮上也可以不需要再有电磁离合器来切断动力。个别的高端车依然保留了这个电磁离合器，不使用制冷时，压缩机内部的斜盘也就不旋转，减少了磨损。变排量压缩机在尾部有个电磁阀，对于车主这也是区别定排量与变排量压缩机的明显标志。但也有一种不带电控的可变排量压缩机，叫内控式，不依靠电磁阀，通过高低压差纯机械调节的方式来变排量，一般用在小型名车上替代定排量压缩机。由于它的排量控制不存在和 ECU 通信交换信息，因此肯定不如电控可变排量的更好。这种内控式可变排量压缩机在大众车上比较常见，比如桑塔纳、捷达等。调节电磁阀也算个易损件吧。空调系统时好时坏，压缩机运转完全没压力，或空调系统完全不工作，很多情况下就是这个电磁阀损坏造成，单独更换就可以解决问题。采用变排量压缩机的空调，在调高设定温度时，是可以通过减小压缩机的排量来减小制冷功率，从而达到一定的节能效果。而使用定排量压缩机的空调系统，你调高设定温度并不能降低能耗，它只是通过给你混入热风来实现。关注华哥，通俗易懂讲原理，深入浅出有理有据。